大家好，我是陆瑶，今天我们用鸡腿来做一道美食。鸡腿冷水下锅，加入葱姜料酒，煮15分钟。把它撕成小块，加入蒜米、食盐、少许生抽、少许香醋、碎花生、香菜、白芝麻、香油，抓拌均匀。一道简单美味的手撕鸡完成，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下。